你连这个高度都怕呀？我是觉得他承受不住咱们俩的重量，你看他还在晃呢。哎，你试一试不就知道了？来，哎，不是你，你等一下，我裙子。怎么样？你。我的神来之手是不是给游戏增加乐趣？那你也来试试。我一个大男人怎么能玩这个呢？你个大男人系鞋带还系蝴蝶结呢？你，哎，你包不要了？哎，哎，你包都不要了？真搞不明白，这种重复性单摆式运动到底有什么意思？你们女孩都喜欢玩荡秋千吗？嗯，我觉得女孩喜欢荡秋千，应该是期待着一个帮她推秋千的男孩出现吧。你要帮我推秋千吗，江先生？这种浪费体力的事情我才不要做呢。哦。要不要玩个游戏啊？什么游戏啊？大概这么远的距离，我给你三次荡秋千的机会，只要你能碰到我，我就答应你一件事，反之你就答应我一件事。有点远。这才是打赌的意义啊。来不来？开始吧。你还有最后一次机会。哎，我赢了。你这个小姑娘，胜负心也太强了吧！要不是我在的话，就要摔得满地找牙了。我就是想让你回家陪我爸妈吃顿饭。我还以为你想要戒指呢。你已经拒绝过我了，我还是有分寸的。好，下次一起回家和你爸妈吃饭。